太老熟了，这包个筋带一下可以。这个那出了的这3个不欠钱吗？这么大个梨，你看啊。好吧，这个料子好，就是有脸。这个料子是一块好佐料啊，虽然上面有这么大一块姜，但这块料子可价格不便宜，也得几万块钱吧。那出了这个8万28万，5万下的崩嘛，这，7万上不下。这真舍得呀啊！我们看几万，大几万，看看这个黄水石吧。啊，这是一个非常漂亮的水石。原来啊，也不说10几年前了吧，有5年前这样的都不值钱。现在啊，随着黄金的升价啊日益上涨，就连水石都跟着涨价啊。